很多的花友呢，在养三角梅的时候呢，不爱开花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，三角梅是非常喜欢光照的。有的花友说，我家里边没有光照，没有光照，三角梅是养不好的。花友们一定要 get 这个点。再一个呢，说到这个三角梅不开花，还由于是浇水的影响。很多的花友呢，老是喜欢浇水，水量给的比较多。水量多的时候呢，长的叶子会很多。它有个名字，它叫光叶子花，就是说什么呢？没有叶子，它照样可以。其实呢，它的一个花啊，是它里边的这个，其实像这种粉粉的或者红红的这个瓣儿啊，并不算是它的花，而心里边这个柱才是它的花。所以说呢，花友们一定要 get， 它不是需要多少磷肥。好的花友说看不开花，上磷酸二氢钾没什么用。第一点呢，就是拿捏住光照，光照一定要充足，你别怕晒，它晒不死。第二个呢，浇水就是干了再浇，你每回等它发蔫了、干了。你再浇，干透了也记得浇透啊！你别跟有的花友一样，老花姨，这不是干了再浇吗？我都快汗死了。我说你还扛揍呢？别人都揍，你受得了吗？多厚脸皮也扛不住啊！用土的要求啊，它是一点都不高。而气温这一块呢，它在江浙沪地区，即使是地灾也有越冬的能力；而在山东或者再往北的地区呢，可能就悬乎其悬了，就悬了一点。而在南方地灾呢，毫无压力。盆栽的臭宝尽量不要低于5度，低于5度呢就爱落叶子，这个时候你又拿捏不住该不该浇水之类的了。所以说呢，盆栽尽量的维持在呢15度以上，光照一定要给足。第三个点就是说，它的枝条会长得过分的长，大家一定记得修剪。你不能养一盆花枝条长2米，你家从你家养的葛老王家开花，你图啥呀？你养个红杏出墙去了是吧？修剪完之后呢，它就会开得比较圆润，营养呢就比较集中。所以说花友们也要记得修剪。肥料这一块呢，大家选择通用型的就行了，不需要很多的什么磷酸二氢钾催花花多多二号，不需要，你就通用型的氮磷钾都有，或者是以氮肥为主，这个完全 OK 没问题的，行吗？臭宝一定要 get 这个点。然后呢，给花友们看看花友们寄过来的这个大的一个老庄的一个三角梅，现在也复苏了，用到的土呢也是老花姨通用瓶的一个配方土。三角梅呢还是比较好养的，所以说花友们呢拿捏几个点，再总结一下啊，光照给足，不干不焦，枝条长了就记得修剪，肥料通用就够了，土的要求并不高，温度不要低于15度就会正常爱开花。哎，最后啊，还有可能是因为品种的问题，有的个别的品种呢，它就不怎么爱开花。我面前的这个绿鹰啊，就是非常不错的一个品种了。当然了，也还有很多情花品种，大家买的时候呢，一定要 get 一下，一定要问一问是不是这么个事儿。三角梅的养护分享给了大家，觉得不错记得点个赞。我是老花姨，养花最专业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